大家好，我是阿美美，我是艾迪先生。嗯，那今天哈，我们来做一个很慎重的一个活动，就是YouTube 啊10万用户颁奖典礼啊。那好像公司方面也没有针对这个奖牌做颁奖，对不对啊？没有，他们都用寄的啦。对啊，去申请要申请。那可是呢？我们一定要来颁奖啊，因为这个奖牌啊，对阿妹妹来讲啊，我觉得是，是个很重大的事情啊。嗯，因为阿妹妹这个做了 YouTube 之后哈、也有很大的改变啊，所以说，除了这个奖杯之外，她本人哈、应该有很大的收获了哈。那。好不容易啊，这个奖牌讲实在话哈、真的是一波三折啊，因为他到十万用户的时候，我们有跟他申请，对不对？然后他好像说，你不行哦，资格还不够哦。就是可能是回复方面可能不知道哪里出问题啦。对。后来我就叫小孩子去弄，就后来就弄好。他说他们会审核嘛。你到达那个门槛，他会去审核是 OK 可以还是不可以这样。后来就说可以。对啊，可以，他们也动作很快哦，大概没几天哈、就帮我们弄好，然后就帮我们寄过来。当然这是题外话了哈，最主要我们也是觉得，我们阿妹妹哈在这四年来很努力。我有查一下资料，我最早拍是在2017年4月15号。是拍，因为讲客家话的啦。那从那时候开始拍，一直到现在，算一算也有4年又3个多月了。对，4年又3个多月，终于拿到一个奖杯哈、那慢慢成长，盼望这个四年的哈、那我们赶快先把这奖牌来搬哈、要聊天，等一下再聊哈、好，那我们都没有拆开过。对对对，我来打开一下哈。哎，这怎么开？哦，在这里哦。来，我打开给各位看一下。先这样打开，是这样。对，一片，这是什么？这开起来这样，哇，在这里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到？那这个是什么？这好像有签名的。我们先来看一下。你看这边还有一个什么东西？哦，这个啦，一个跟你道贺的小卡片啊，道贺的小卡片，那上面写着恭喜你订阅者人数达到新的里程碑，我们很荣幸能够分享你的成就啊，也希望你有辉煌的经验。此奖项已经过 RIC 谨慎的检查和包装啊，就上面这个的包装的负责人了、就是安排奖杯的负责人啊。不过这一张也是很重要哦。这一张，这一张是什么？很重要哦。这一张，这一张更不容易哦。我念给各位听一下哈、恭喜频道迎来10万订阅啊！来，我来念一下啊。就是说恭喜频道啊，迎来10万订阅哈、那要达到这里程，究竟要走多久？很久，因为年纪大，走路比较慢啊。真的有差、对对对，我们这年纪的话，也许年轻人可能半年不到一年就到了，也许半年一年就到了啦。我们没办法，可是因为我们有点年纪，所以走路比较慢啊。龟兔赛跑呢，慢慢走也是会到。对对对。所以那阿妹妹终于走到了哈，所以她会跟你问哦，你这一步好像走很久哈，就要走多远哈？如果每位订阅者都是一光年，那已经可以穿越银河了啊！恭喜你穿越银河喽！真是太棒了啊！在这趟 YouTube 旅程中。我们今天很高兴能一同庆祝这一特别的一刻，不仅为世界带来独特的内容观点与风格，
也拉近观众彼此间的距离，并建立珍贵的社群。嗯哦、因此 YouTube 深感荣幸能向你颁发白银创作者奖、啊、你是白银创作者 表彰这份努力与非凡成就，鼓掌一下、啊、自己鼓掌吗？对对对，自我鼓掌，非凡成就、哦、对，这集真的是一个非凡成就，因为多年了不容易啊、哦、好，恭喜达到这份令人惊艳的里程碑、嗯哦、未来还有许多目标等着你，100万等着你，100万啊、哦哎、等着你100万，我再想一下，100万没有什么不可能、哦、好，很想问为世界上还有许多尚未发现你的这份热情与努力的哈、哦，有很多人还没有发现嘛，所以这些都是你的潜在订阅户哈、哦嗯。无论你的频道是在分享薪资啊，或是纯粹博君一笑啊，这些新观众之都在等待你的启发。嗯，就像你不断成长的订阅粉丝，嗯，同样。带给你源源不断的灵感、啊嗯、就是说其实 YouTuber 跟这个订阅的观众、啊、大家都是一个互动的、啊嗯、那我想、阿妹妹的频道也带给各位很多的欢乐、啊嗯啊、我们会很期待看到你更多创作，一路上我们也将与你携手同行、啊、执行者祝一切顺心、啊、然后、苏珊、啊O 念不出 JCK 这个我比较不会念哈，就是 YouTube 执行长啊亲自签名啊，给各位看一下 YouTube 执行长的亲自签名，有没有在这里？对，啊，这个是 YouTube 的执行长亲自签名的啊，这不是印刷的啊，这是。一张一张要签上去的、哦，要签上去啊？是吗？我还以为是。这没有没有，这一张一张要签上去的。就是不是对，不是 copy 的。当然了、啊哦，他要签名啊，对不对哈、哦？那他经常签呢、欸？对啊，对，表示他要重视我们这些创作者、嗯，而且到一定程度的创作者、嗯、啊，所以不止这个奖的，这个也是很珍贵哈、啊，他的一个鼓励了哈、嗯，公司一个鼓励。嗯、啊，那当然我们要来一个主角出现的哈。啊，会中吗？当然，这个就是今天的主角。啊、哦，那我们把它拿下来，啊、哦，拿下来，然后它上面会有我的频道名字。然后我们先颁给阿妹妹，哎、这样，对，啊，这样颁吗、嗯？阿妹妹小姐，是，恭喜你，有这份非凡的成就，谢谢，让我也欲有容焉。给我啊，好吧，送你了。好，我拿到了这边。啊，你要跟各位。介绍一下吧，这样看不过去了。这边、嗯、它这个就是 YouTube， 它就是这个箭头嘛，哈，很明显、嗯。然后底下它就会有创作者的那个频道，频道名称啊、哦，基本上名称就是这个样子。对，频道名称，它是什么？阿美美好像。TV， 哎，啊、哦，所以基本上哈，嗯，它这边是有写十万订阅户这个数字的 啊，基本上。基本上这个就是有一个叫做 Amy TV 嘛、嗯、所以基本上这就是一个电视节目， TV 就是电视的意思、嗯、来给你报 啊，因为你的珍宝珍宝，对、欸、很难得，对我来讲像我这种年纪，我已经要60岁了，然后我们不像年轻人，也许他们会有一些比较搞怪啦，或者是比较特别的表演方式，像我们是说一步一脚印，就是比较一种对那种这种频道比较慢慢成长，我没有办法像年轻人他们那种瞬间就哦10万20万，甚至莫名其妙就到50万，我们真的没有办法。然后我们哈、哦、除了这个之外，要为阿妹妹啊披上袈裟，没有啊，这个应该很多人看过，这个就是。他们的 YouTube 的那个外套嘛，其实现在应该也很难得看到国王的新衣啊。他们这边哎、欸嗯，这个好不好？他们 YouTube 对啊、哦，这样就
就更像这个YouTube 创作者了，还不错。那时候还拿了两件，对，还有件各位有时候看到回很可惜，现在好像这衣服比较不容易得到了，好像都、比较没有什么聚会哈。所以算是说我们比较早期的哈、就说有一些活动的话，也许还有一些他会送的东西。那那讲一讲你为什么会成为一个 YouTube？ 我想各位都知道。艾迪他拍的影片，我是他的专属摄影师嘛。其实我那时候是在幕后，我是帮他拍的。对啊，拍了大，你应该找我好几年，找了我可能三年左右吧。那他就叫说你也来拍拍看。其实我胆子很小，所以他就很紧张，很紧张。所以各位可以看啊啊，美美，我有一个片子，我是如何成为 YouTuber 的啊，在2017年7月13号那一个影片。就知道有多紧张，那个我还想說他已经拍片拍了三个月了、对不对啊？然后那个三个月叫阿爸，你讲一讲你要怎么当 YouTuber 啊？我很紧张。我也讲、其实当 YouTuber 你要跨进这个行，算是行业。这既然的话，你也不想要拍什么，因为你也没拍过，那我们懂得又不多，那该怎么办？所以那时候我记得就想说，因为女人嘛，反正最简单就是。做菜嘛，虽然做的不好，就是说总是会稍微炒一炒。所以记得我最早开始就是直播的，应该是阿美美来做菜这个系列哈。所以那时候拍的很多，因为各位也知道，新人你要增加曝光率哈，那片子要出的多。可是做菜也不是专家，对不对？我真的不是专家，老实讲，各位看到照片做菜，我真的不是专家。可是那时候没有办法，因为你总是要有开始嘛，那我讲说就做菜嘛，总是要选一样自己会的东西嘛。对，虽然做的不好，你总是有机会嘛。所以我记得那时候，我一天可以拍六七部的片子，各位看我做菜的都用直播的，对，增加曝光率就对了啦。那要不然你要去做其他什么？说实在，搞怪。老实讲，我们这种年纪也很难去做一个很特殊的表演。对啊，后来为了增加这个节目内容哈、又特别做了一个客语节目。客语应该是4月15号，因为客语好像之前有先做客语。客语节目，可客语好像也没什么，看的人好像比较少，因为大家对客语老实讲没有什么兴趣。对，兴趣。不是很高了，所以就做了一阵子，我就那个部分就停下来。对，停下来就开始做菜。那做菜，因为实在也没办法，就只好一直做，所以初期我的片子都是做菜。好像做菜也替你带来不少订阅户吧？对不对？少说有一半订阅户是看你做菜而来的吧？对，因为他有跟我讲，如果说你今天如果只是出声音，然后人没有在镜头上，那别人说看的人对你有一种疏远感，没有归属感没有、就是、没有亲近感。对，就是没有亲近，就是会有一种很就是有远距离的感觉啦。他说、就觉得说你还是要露脸。其实我实在是很害怕，不晓得该怎么办。就是我也所有人的通病哈，就是我不要露脸。那可是他讲说你什么都不会，那最起码露个脸，也许还人家会觉得比较亲切，还是怎么样？就是说你什么都不太会，然后你就还不露脸的话，该怎么办？对，人家可能几乎都不认识你啊，所以后来才会说露脸。对，虽然不怎么样，还是要露了，没有办法啦。对，然后他说，这么多人在拍，怎么办呢？人家找不到你啊。所以才会有时候戴这个发箍。对，所以有人就说你戴着发箍好丑，为什么要戴？可是很抱歉，没有办法，因为我要戴发箍，人家才比较好找我。对，因为我没有阿美美讲的也长得有点平凡，让人家比较不容易有印象。大众也不大的，就是没有办法像年轻人说很特别这样。因为我老实讲，我也是就是有家庭，就是说反正就是这种年纪的人，各位知道你要怎么。装扮也是拼不过年轻的什么辣妹啦，什么正妹啊，那都完全不可能。所以我们才说一开始就从做吃的开始，这样子一直慢慢慢慢就再加一些
题材嘛 ，DIY 的啊，还有什么？对 ，DIY 的宝特瓶后面的 DIY 的资源回收。对。啊、哦，资源再、不要回收，应该是资源再利用吧，哈、哦。啊。这个也算是很符合最近这个议题啦，啊、哦，因为大家都尽量。推广这些环保啊，资源再利用嘛，哈、那也是符合这些议题、所以就会、我们做的题材就会越做越广，会然后又种菜，就是越来越范围越广就对了。对，那我种菜，连最近那个我，也开始做菜，就是说，将这个内容把它扩大，哈、嗯，因为。如果说局限在一个地方，比如只有做菜，事实上我们怎么做都做不过人家，人家厨师都下来做了，对不对？餐厅的那种大牌都下来做，我们这个家庭的怎么有可能去跟人家拼？所以，比如说你的题材要多元化，如果说只有选一样做菜这个部分，你一定没有办法，恐怕没办法，你应该是。不是以前好像没有那么多厨师下来做，现在很多嘞，非常非常做糕点的哈，啊，那什么一些餐馆的，我看很多那个大厨都下来做拍影片，所以变成说你大家看到最后都，我也不想要什么叫做很，变成你要做的菜都会变得很特别。我想我们一般有那么勤快吗？去做那些大厨做的东西，我觉得可能欣赏的层面比较广啦。那也。说真的，我也没有学过什么真正做菜的那种什么一些手法，我也没有办法，所以我只能说，一部分是就是做菜，可能就另外再多加刚才的 DIY 的啦，哈，在种菜啊，花的啊，所以变成我的题材，各位看我都会比较广泛，这样子。不过也不错啦，哈，那花了这四年时间哈，讲实话说长也还好，我是觉得也不长。讲实在话，是一瞬间哈，感觉就过去了。尤其是年纪越大，感觉时间过得越快啊。现在一个礼拜哈，感觉下礼拜五了。对，又是礼拜五了哈、每个礼拜这样一直跳，一直跳，觉得非常快啊。对。那我想这个YouTube 哈，在台湾已经风行大概七八年有了吧。我记得我那时候拍的时候，还有人讲说呢，日本就是年轻人他向往的职业哈，啊，前三名好像第一个喊就是做 YouTube， 就是他们觉得 YouTube 很自由又有钱赚。那你会进来拍你那电视？我看艾迪拍好像也还好，我也来拍，对不对？对啊。对啊，其实各位可能知道，奇怪，那阿妹妹看你拍，你是看谁想要拍？那时候我们是有听说说什么流量换现金啊，对啊，是看谁拍我才想拍呢。那时候是看到谁拍？我是看圣结石。那时候是看圣结石吗？对，那时候他就对，他们都比我们早。对，因为那时候圣结石好像很有名气哈、啊好像在拍片很有名气啊，好像好像也是风靡一时哦。所以说我说那好像我也来试试看啊、就这样子。那因为之前我们是纯粹是拍我们的产品哈、那余帅公司介绍，那其实那跟 YouTube 是不相干的啊、因为只是纯粹在利用这个网络介绍你公司的一些产品而已啊、那真正想要走类似 YouTube 这个路的话啊、我是觉得圣结石的一个启发比较多了，我就觉得哇，他的可以吸引到非常非常多的观众。其实他最早拍是鱼菜共生，因为那时候电视那时候也正在介绍鱼菜共生这种种菜方式，所以他就那时候就趁这个时候也纯粹是做个分享，那时候还没有说想要当个 YouTuber 这个概念就对了啦那时候。变成有啊，那时候风也很流行啊，包括什么一些什么大学啊，他也都跑去演讲啊，干什么啊，对不对？所以说那我也可以来试试看吧。反正就我也不会拍，他就叫我拍，我就事实上我也不会取景，就是要一直揣摩，就一直练习。不过就是上了年纪的话，一般来讲都是
可能有很多人协助他嘛，哈、嗯。可是我们两个都是，自己摸索。我拍他，他拍我。对，就是两个，我们没有靠小孩子，先讲没有靠小孩子。包括一些规划啦、制作啦、后制啦，哈。啊，图片那也是我自己有空，我就会把写一些字弄一弄。啊，其他不就是自己弄就对了。都是我们自己包办啊。对。没有小编，也没什么。对，有些人好像还要请人家来那个什么包装什么，我们没有。人家做什么片子要多少钱，有没有？哦，有时候爆头有没有？各位有时候看，有时候一些影片的前面会有一些爆头哈、哦，那有些是请人家做的。编辑，有些人要编辑。对，请人家做那个后制，后制或什么，就是那都要花很多的。好像后制也花很多的钱、哦。其实每一支后制影片的后制都要好几千块、啊。要。那我们算算这个，我们没办法承担、嗯，因为我们搞一支片子也赚不到那个钱。对，所以说到全部自己。到目前为止，我们就是还是一样哈、哦。啊。我就是一支三星手机。啊，阿美美也是一只三星手机啊，自拍棒。对，他、哦、的手机就在这里啊、哦，就是看他，哎、欸，你都是靠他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我也是靠另外，我都更旧嘛，你这个是、哦。我还比他新。对，这是新的。因为去年、是今年还去年买的。对对对对、哦。那不像说很多的 YouTube， 他是花很多的设备啊、可能那个装备非常齐全，有时候各位可以看。有些的影片做得很精致，其实背后是很多人在那边帮忙，有一个团队。那我们是完全没有，就是两个年纪不小的。不过他这个好像这有一个这个勾起来，直接可以挂。我那个好像不行啊，我那个他可能又改。我那个好像还要再表。那在那边吗？还要再表相框哎。这样哦。嗯。他要是有改一下。嗯。其实我看我以前四年前拍的影片就是比较怎么讲比较拘谨，就是拍得很怯场这样子啦、啊因为经过四年来的这样子不断的拍哈、就是说人就会变得比较活泼一点、就是比较没那么害怕啦。不过我实在我们经过这几年哈、也经常去参加一些 YouTube 办的活动哈、其实好像也蛮怀念那曾经经过的一个快乐时光。那不错，他们办活动，对办活动啊，会请一些人来表演啊，对，还有人来演讲啦、还有些东西给你吃啦、像那个办 party 那种都有啊，感觉也不错啊。不过吃完还送你东西哦。对对对，还抽奖。不过因为现在讲实话哈、疫情的关系，要办也不可不方便啊、我们讲实在话啊。反正也还不错，是觉得说啊，跨进来也觉得对啊，所以说呢，所以我才决定我们今年我们自己办。反正就是快乐一下就对了啦。其实真的不容易，十万订阅户也是真的撑那么久的时间。对，真的、真的是不容易啊。大家的支持啦。对对对。就是谢谢大家、只能这么说啦。对，好啦，那我们今天哈、这个十万订阅户的颁奖典礼哈、就到这里。看了这个颁奖典礼哈、心痒痒的人啊，就赶快啊动手啊，赶快付诸行动啊！一根自拍棒，对啊，然后手机就可以完成你的梦想了。对，好，颁奖典礼就到这边喽，谢谢大家，好，拜拜，拜拜喽，晚安，大家晚安，拜拜，拜拜。